出现今年头一个麻伫咧病院内底烧坏案件。这麻病是会当透过空气、喙烂手来传染，而且高风险族群若是染到，这死亡率是接近10%，实在真恐怖。咱到底是要安怎保护家己？那万不一染到，会有啥物状况爱特别注意？咱请医生讲互咱听。是主播。在国内有病院出现麻烧坏事件，加上带病入境源头，目前拢总有5例确诊，和152个接触者，这疫情反噬会继续扩大。这麻其实就是麻病毒引起的急性呼吸道传染病。一开始的症头咧，和感冒是马同，包括发烧、鼻仔炎、红目痍、酷嗽等等。这个症状咧，维持3-4天就会开始出麻。这个时阵是病情上严重，规个人会脉烧甲真厉害，续落来搁过3-4天，麻就会退掉啊，这身躯嘛会开始退烧。主要是讲有5%到10%的患者咧，可能是因为细菌或者是病毒去中和感染，会出现肺炎、脑炎一个并发症。这麻有影是真够痛，会当透过空气甲喙烂手来传染。伫咧空气当中的麻病毒咧，伫2点钟内拢是有传染力的。所以你若和患者踮同一个空间，无论时间长啊短，就算患者已经离开现场啊，你嘛是有可能会去过着。为感染着病毒开始到出麻，差不多是7天到18天的时间。这平均14天左右，拢需要继续来观察。捌买着麻病毒的人，即世人都免疫啊！若毋捌得过的人，有啥物方法会当预防呢？上简单、上直接的，就是去注预防针。咱台湾针对出世满12个月，抑阁有满5岁以上到读国校以前的囡仔，拢会当去注一剂公费的 MMR 疫苗，会当注射。另外，伫咧1981年以后出世的成年人，因细汉做的疫苗抗体保护力有可能已经退啊。若阵有要去麻流行的地区，就会当自费佮注一支预防针。即阵寒人温度较寒，真侪病毒拢开始传，毋但麻逼出病院烧坏，台北市某学校出现百日扫烧坏的情形。提起乡亲，毋通因为症头和感冒同款，就去牵着就医的时间。尤其是要袂倒济红牙啊，有心的人就要量早去互医生看，保护家己甲厝内人的健康。以上就是今仔日解剖新闻，那个时间交到给主播。